我们看第五，他说有一个英文字母哈 P 哈，然后至于两平面交角60度之间，好，则最后一个负向字为和。我们看哦，这两个平面哦，可以这样看，就是说，这个平面我可以以这个平面哦，当那个面镜。啊，它的像呢，会是在这里，就是说，就是这个哈，这个镜子哈，可以以这个当镜子哈，啊，它的像在这里，啊，这个还变成个镜子，还可以再反射。这个 P 呢，经过这个平面镜反射哈，会变成那个 Q 了。然后这里还有个镜子，这个镜子呢是什么？是以这个当面镜哈，这个镜子的像。那这个镜子的像还可以当一个面镜，啊，变成了 Q 变成 P， 不过这 P 写起来的话可能像是 D 的，但是这个是 P。然后同样道理啊，那以这个当面镜哈。这个 P 就变成了变成 Q， 好，变成 Q 了。Q 的话我就随便写一个 Q 了。好啊，这个 P 以这个当面镜的话，这是 Q 了。啊 ，Q 这个当面镜要变成 P。好啊，最后一个负向字呢是这个，这个像的话是经过这个面镜的一次反射，啊，这个是两次反射，这是三次反射，啊，这个是一次反射，两次反射。所以最后一个负向字哈是吗？是 Q。然后他说可以看到几个 P 呢？可以看到呢，一个 P 啊，两个 P， 所以可以看到两个 P 啊。所以第二小题的话呢，应该是两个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呢，就是说这个像是二次成像形成的哈。那什么是二次成像哈？那我为了方便哦，我用一个比较。容易分析的哈，这个直角来分析啊。假设呢，这是成直角的时候，然后这样来分析的话比较好分析。哦，比如说现在这里有个点光源嘛，然后它的像经过一次成像的话哈，它像会在这里，经过这个面镜的一次成像会在这里。就比如说。这点光源的哈，这一道光射出来，然后反射，反射的时候你往后延伸哈，就得到像在这里了。那这一道光就好像什么呢？好像是从呢，这样画的不好。哦，这一道光就好像什么呢？好像是从这里射出来的。好，按你眼睛在这里看的话。会看到这个像，这个是一次反射。好，啊，经过什么呢？经过这个两次反射，就这个哈，这个还可以以这个当物哈，然后以这个什么呢？以这个当面镜，这个面镜呢是这个面镜的像，然后会形成啊，在这里要形成个像。啊，这个像的话啊，是经过二次反射。就是再经过反射，然后你眼睛在这里看的话哈，会以为这道光是从这里来，但是这道光事实上是经过两次反射得到，所以这个啊，这个是一个经过二次反射以后得到的像。难道你也可以另外一种看法？另外一种看法就是说，这个哈，以这个当物哈形成的像在这里。这怎么来的呢？这这样来的，就是说哈，这可以这样看啊。这个有没有对称？哦，不一定啊。这个一次哈，好，那现在一道光的话射过来。一道光射过来，
射过来的话哈，这是实线啊。射过来的话哈，然后你的眼睛会以为这道光是从这里射过来的，所以这个像是以这个单物的一次反射。那么这个也可以看成什么呢？看成是以什么呢？这个像也可以看成是以这个像当物，然后形成二次反射。什么二次反射哦？是这样的。经过二次反射啊，经过这个二次反射的话，应该这样子。应该可以看成这样子，这样子。好，就是说哈，事实上的话哈，你如果什么，如果这个光线哦，如果哈，如果这有些灰尘，有些尘埃的话哈，那光线走过的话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光线，这个光线会有一个像的话，会在这里面。这一道哈，这个光线你也可以看得到。如果这道光你在这里可以看得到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有灰尘，那灰尘的话，那个光走过去的时候的话，你可以看到这道光线。这个时候的话，你以这个当镜面哦，你也可以看到这道光线，啊，同时也可以看到这道光线。就是说，怎么讲？就是说，这个像的话，你可以把它看成什么？看成什么呢？看成是以这个当物，然后以这个当平面镜。这个平面镜是哪个平面镜的像呢？是这个平面镜的像。也就是这个平面镜的话，经过这个面镜呢反射以后的话，会成一个像在这里。那这个面镜又可以看成呢？看成是一个什么？是一个镜子。然后这个像哈是要以这个当物，然后形成的。哦。这个就是等于啥？等于是经过二次什么呢？二次反射以后，然后让你看见。啊，事实上这个光线啊，这个光线事实上是可以看得到的。就这道光啊，从这里射过来，就等于什么？等于是这道光从这里射过来，然后这样射过去。哦，所以哈，说一个面镜的话哈，它可以经过一次反射。比如说这个面镜。可以经过这个面镜的反射以后成为这个面镜，啊，这个面镜呢又可以以这个当物，然后再形成像，哦，这个就二次成像的过程。那三次四次的话都可以照到，不过呢会越来越复杂，就是了。